做空调设计，首先是自己用心，然后才有信心被人接受。每一台欧泊空调都拥有独一无二的细节。空气看不见摸不到，而我们却能感受到它的洁净度、温度、湿度和气流速度。很多时候我在想，我设计的并不是空调，而是一种空间感受。好的空调是节能世界的典范，哪怕冰雪严寒也能经得住考验。因为好的空调能够超越时间，拥有一种不凡的品质。我在这里重复千百次工程验证，对每一个零部件考究，对每一个不完美进行优化，然后完美再完美。在硕石流金的环境下，在沐浴经霜的锤炼下，去发现，去聆听，在脑海中构想它的样子，在心中感受它的位置，用科学重构，用美学感受，让艺术与科学完美结合，一次又一次的耐撞性测试，接受碰撞与颠簸的洗礼，心怀信念，让每一段历程都成为品质验证的过程，以匠心工艺向全世界秀出高端精品。欧泊空调就是把每项工作都做到极致，由使命而来，为洁净而生。